好，今天我们来和大家分享一下这个 RK61键的蓝牙轻轴键盘，它的一些感受。首先我们来看看它的按键。它的按键呢是轻轴，但是它会有2个版本啊，一个版本是那个凯华轴，还有一个版本是轻轴，Cherry 就是樱桃轴俗称。我不知道能不能看清楚。我买的这个版本自然是樱桃轴，因为凯华轴我还对它不是有很大的信心。可以看到吗 ？Cherry 可以看到吧？可以个近景 Cherry 看到了吧？好，列明正身之后呢，我们来试试它和手机的配合输入。首先呢，它其实是有它最多可以连接3个蓝牙设备，就是可以记忆3个蓝牙设备。每次呢就按 FN 加 QWE， 它这里会有1、2、3键帽上来显示。当然我第三个设备还没有连我第2个设备是连的是 PC。现在它可能连的是 PC 上的 ，OK， 那我第一个才是连到手机上，先换到1来，然后我们来试试，我们来测试。好，这个轻轴的段落感还是挺明显的。它这个除了可以，它其实还有一个RGB 光的版本。就是有很多种颜色，但是我没有买那个，是因为它那个 RGB 它应该不是可以编程的，所以它的颜色很固定，我会感觉那个很乱。然后它的背光是支持1级、2级、3级，其实是4级的。我们这是最大亮度，然后第2亮度、第3亮度、最小的亮度关闭。一般最小的亮度就可以了。OK， 那我们来看看它的那个这个空格键。好，它的空格键是这样的，它采用的也是卫星轴的方式，所以我们把它放回去。哎呦！那个我连在屏幕上，我们其实这种情况下我们可以快速的锁定，这样的话它的就不会输入在屏幕上了。FN 跟那个 Windows 键，然后现在就解除锁定了。OK， 我再把它锁定住，看它的 Enter 键啊，也是这种，卫星轴的方式。OK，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是有一个 Micro USB 的一个充电口来进行充电。那背面的脚垫也是那个白色的，纯白的，后面有一张名牌，有它的 model， 它的电池是5伏200毫安，这意味着你用普通的那个充电都会很快。如果你是习惯把键盘接在 USB 扩展坞上，那这个的供电都是足够的。然后这里有个开关是控制开和关。然后它的电池，它宣称的应该是14小时的样子。OK， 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个我上一把机械键盘。采用的是樱桃的红轴，它们的声音感受。OK，
我们来先看一下空格键。空格键这个Loop 采用的不是那种，不是微信键，它采用的是那种弹簧红轴，直上直下，对呀。然后 Enter 键，我现在一直按的是 Loop。我们来，我先不说话，来听一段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来听一段。可以很明确的看出来，青轴它是有明显段落感的，特别是在打字完的时候会给你一种确认的感觉。那红轴呢就非常平衡，你第一把键盘选择红轴。很多人都是这么说的。第一把机械键盘可以选择红轴，兼顾打字跟游戏。黑轴就那个是游戏为主了，因为你打字的话会觉得很累吧，它的触发压力是最大的。然后其实我也比较想选择茶轴的，因为茶轴据说它是有青轴的打字手感很好的优点，但是呢又没有青轴那么吵，用在办公室会好一点。这个但是它没有那个 RK61，它没有对应的茶轴的版本，所以说这是为了换一种手感，试试它的青轴。OK， 我们再来测试，听听他们的声音。对，其实我不说，你应该分辨得出来，段落感还是挺明显的这两种。但是我觉得那个红轴它的触发压力反而还小一些，这两个都是 Cherry 的轴啊。OK， 我们来试一下这个这个 RK61 的一些实际输入一段话。哎呀，暴露了，我好像是湖南人啊！我是刚说的是发。好，我们来试试这个的实际打一段字试试看。但是这个魅族的这个输入法还跟外机键盘配合的一般，它都不能支持数字直接选择这，当然这个跟键盘其实是没有关系的啦，就是输入法的关系。实际输入怎么说的是睡了？一段文字打成了文字如果输入法不太智能的话，我必须得按一下 FN 键，组合这三个键，这个 Ctrl、Alt， 然后这个键我不知道是干嘛的，然后那个问号键把它就相当于按 FN 的时候，它们才会变成光标键来控制。可以看出来还是有点吵的，但是这有时候你听着也挺有节奏感的，可能会激励你打字写作，不知道我把这直接删掉。实际输入一段文字试试，手感还不错的。好，因为废话也不多说了，关于这个键盘的体验，好像有一个网友整理很好，他们把键盘比作女人，那个
反正就是各种年龄段呢，我也不太记得了。就比如说黑轴可能是，老女人，你要很用力，它才能很爽。那个什么，青轴、红轴就是比较舒服的，就熟女，青轴不知道啊，好吧。就不那个了，大家可以，我觉得我这个比喻会在文章里面把它写出来的，这样会好一点。现在记是记不住了。好，评测就到这里吧。